在飞机尾部升起一面墙，这是航母飞机起飞前的必要操作，它就是神奇的导流板。有了它，飞机才能放心起飞。它主要有2个关键作用，一个是为飞机营造安全的起飞环境，毕竟航母上的甲板长度有限，并不能像客机一样有足够的起飞空间，这也导致航母飞机需要在短时间内，发动机要全力运转，导致飞机尾部释放出大量的热能。就拿小型喷气式发动机实验，不管任何东西放上去，喷射的温度都会在短时间内摧毁，甚至是厚厚的雪墙，也就1米左右的距离，却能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迅速融化，更别说个头更大的飞机发动机。如果在飞机后面竖起一堵墙，就能引导飞机释放的气流，它并不是直立在甲板上，而是呈微微倾斜的状态。当飞机启动后，释放的热量会喷到导流板上，它可以把产生的热量向上传送出去。之所以没有被高温融化，是因为在导流板下面有套冷水循环系统，它能为导流板运送4吨的海水，并且起飞时产生的部分射流还会为飞机产生反向的推力，大大加强了飞机的起飞动力。